大家好，这里是市委太雅北南学校第三次中文录像活动。下面，让我来问一下我身边的这两个学生，他们来自我们学校的二年级。我来问他们一些简单的问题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昂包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贝。很好。昂包，你几岁？我八岁。贝，你呢？我八岁。你爸爸是哪国人？我爸爸是泰国人。昂邦，你是哪国人？我是泰国人。OK, Base, 你是哪国人？我是泰国人。那你爸爸是哪国人？我是泰国人。泰国人。泰国人。刚才我以为你说你爸爸是中国人。再问一下，你爱学中文吗？我爱学中文。你呢？你爱学中文吗？我爱学中文。OK, 今天的采访就到这里，谢谢。